方岩，方岩，方言方岩言方，言我幺二零吗？ 美心去拾号了，有个女生晕倒了，我应该怎么做？那个我,我学过一点急救的，你别着急。病人现在什么情况？她现在呼吸微弱，然后失去意识。给她解开衣领、内衣，保持呼吸通畅。好，让病人平躺，打开窗户，室内保持。 已经在路上了。剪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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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剪刀。好了，医生，然后呢？ 人工呼吸，人工呼吸，人工呼吸。你。 我喂，喂，还在吗？喂，呃，喂，医生您好，我已经醒了。呃，对对对对，我是老毛病犯了，真的太不好意思了。对，已经好了，不需要了，不需要了，谢谢。 先回房间了。啊！不想了，不想了，想想吧。也是，你不是还看过他洗澡吗？ 你们俩也算扯平了，对不对？哼、嗯，方言，你这在想什么呢？什么扯平不扯平？可以讲点别的吗？冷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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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冷静。唉，不过也奇怪啊，这次怎么一会儿就好了呀？难道是兄弟俩都行？我想一想，崔医生说过。 十一的气息会给我安全感哦气息，安全感。难道是十一的外套？对啊，是他的外套。十一的外套呢？ 那个、那个，我刚才是不是吓到你了？其实那是我的老毛病，就是一个眩晕症，就是我一被吓就会犯病。<这>啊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不严重的。你快吃饭吧，菜都要凉了。你想要什么补偿就跟我说。补偿？要不之前的账全免了。 那你赶紧问石墨要十一的贴身物品啊！趁着现在做了对不起你的事儿。没关系，账可以先留着。我，我可不可以要点其他的补偿呢？你说，就是我可不可以要一点十一的？ 东西最好是贴身的那种，最好是沾到他的气息的那种，可以吗？十一的气息啊，没有，没有，我说没有，真没有，真的没有。